牛奶也写了早安。你怎么起来了？不多睡一会儿吗？你怎么做这么多啊？怎么感觉比我还低了呢？你有没有睡啊？我昨晚睡的是沙发，你的衣服，我是盖着被子脱的。我又没问你这个，我衣服呢？你拿去干洗了。够了，别盛了，我喝不完。不行，一定要全都喝光。你看着我干嘛？你怎么不喝？我喝过了。你汤里不会下药了吧？看来你是真的好了，他有力气跟我斗嘴了。你又要干嘛？你吃你的，不用管我。我要去开会。不急，喝完嘛。